各位网友，大家好！今天是2023年5月31日，这是今天第一场读报点评节目。看看新华社头版头条，又是报道习近平的讲话。习近平的文章，《求是》杂志发表习近平的重要文章，《中国式现代化是中国共产党领导的社会主义现代化》呀。这个其实这些东西啊，都是一些陈词滥调啊。为什么现在把它搬出来呢？那是因为党内啊反对习近平的非常多啊，通过这个来洗脑，来这个统一思想啊。这个其实昨天已经政治局会议啊，已经暴露出中共党内的存在着很严重的分歧，并不是人们想象的说是这几个小人上来以后，20大之后把这团派团灭了，上来都是自己人，然后他们就会团结，不是的啊。他们矛盾仍然很深呐，出现很多诡异的现象。那么这些现象到底预示发生了什么？预示是什么？很难说啊。今天是中原发表一篇文章，这应该是在万维网上发表的啊，应该是首发一次大纪元吧。中共政治局会议有什么事儿不敢公开？5月29号，新华社报道了政治局下午的集体学习，却回避了上午的政治局会议。啊，这个当天我就讲到了，这到底有什么事不敢公开呢？5月30号，习近平主持了新一届国安委的会议，多少透露了一些端倪，就多少能看出点迹象啊。今天发表这个中国式现代化呀，就和这个30号这个情况有联系。习近平讲，当前我们面临的国家安全问题复杂程度、艰巨程度明显加大，要坚持什么呢？底线思维、极限思维。你看，极限和底线就是他的统治已经非常危险了。为什么这样讲？你看，拿这个这一两天哈，河北廊坊大城县藏屯派出所爆炸事故就可以看出，这个炸完之后啊，4个警察死掉了，7人受伤啊，其实都是警察和辅警。2人失联，这本来是一起应该使老百姓感到同情，他不是，结果呢雪崩了。你看这个周晓辉写了一篇文章，警察被炸死，网友反映印证雪崩了。说诚如不少网友质疑的那样，烟花爆竹还需要鉴定吗？普通警察有取样鉴定的资格吗？在普通派出所，取样的条件和设备吗？具备条件吗？被没收的烟花爆竹来自哪里？因何没收？怎样的爆炸威力让两人，极有可能尸骨未存呢？尸骨无存啊！他就讲到这次爆炸以后老百姓的态度，你就可以看雪没雪崩，就老百姓一点不同情啊！可以这样讲，老百姓蹦高乐，是这么一种情况。你再看另一条，云南爆发警民冲突，回族民众抗议当局。啊，拆除了呢，强令拆除了这个清真寺的啊，这个建筑啊，这是美国之音一篇报道啊，等等等等，你就看国内的新闻吧。今天是凤凰网报道消息，四川峨眉山又一个男子跳下悬崖呀，生不如死，踏上不归路啊，好在被人救起来了，等等等等，你就可以看到他现在这个形势的确是底线思维、极限思维呀，统治即将崩盘呢，内外形势颇为严峻，中共束手无策，党媒还在实在难以掩盖。这篇文章还发了一个这个图片，你看这个图片吧，是以前的图片啊，就带领这几个小眼睛应对最复杂的这个国内外的形势啊，这是国内形势，这国外还没讲呢，国外这和美国搞不好就打起来了，对不对？所以现在习近平很着急啊。那么关于这个政治局会议里面出现了诡异的现象，5月29号啊，这个中原也注意到了哈。党媒报道中视频显示，因为它有视频呢，有些人就认真眼睛一个一个看，7个常委、14个政治局委员，还有其他不是政治局委员13人，那就是扩大会议了，对不对？但3名政治局委员未见踪影，3个人没了，张又侠、张国清、陈文清啊，就出了什么事儿？人们又开始猜测了，那是不是感染这个二阳了？或者又抓了？也完全可能啊！你别看张又侠支持他，就相信张又侠，那习近平谁都可能抓呀，是吧？同为中共
军委副主席的何卫东在座，军委员国防部长李尚书也在座，另一位副主席张幼霞却没了，事后难以解释。一个老张应该有病了吧，是吧？那么大年龄了，他要是没了的话，习近平分分秒了就将被推翻了，是吧？也就他支持习近平。说张幼霞是主管政治工作副主席，即便有紧急军情，也是何卫东出面，而不是张幼霞。啊，他说呢，国务院副总理张国清应管主管工业和信息化、应急管理、国有资产管理、市场监督管理等，不知是否有重大安全事故需要紧急处理。但应急管理部没有发布类似消息，也没有什么必须他去的事儿。这很有意思啊，说党媒报道了陈文清是25号出访俄罗斯，不知是否已经回来了，是不是已经跑了都不一定了，是不是？分分秒秒都可能发生啊，都很难讲啊，我跟你讲吧，因为陈文清他基本属于王岐山的派系的，对不对？也不是习近平的铁杆啊，他也只看到了这个历任的政法王的下场，所以随时都可能出事儿，谁知道呢？这篇文章等一会儿再讲啊，你可以看出现在的形势非常的这个危险的、啊，这是讲的国内，那国外呢？海外国际局势更不用讲了，和美国昨天军机开始对峙，差一点碰撞了啊！今天媒体都报道了，你看这个今天法广啊一篇文章讲这件事情，他怎么讲呢？他说，美称其侦察机在南海上空被中方不专业拦截，中国指责美国挑衅呐、啊！你看，在这之前是中共拒绝李尚福拒绝和在新加坡和美国的防长见面，对吧？奥斯汀见面，就得关上这个大门，沟通大门了。以前即使是交战国，互相之间也有沟通，刚开始的时候是吧？现在问题这么严重，美国军方周二5月30号表示，一名中国战斗机飞行员在一架南中国海上空作业的美国军事侦察机附近进行了毫无道理的侵犯性动作，故意拦截，就像你现在开车逼人家，有的时候你走错了抢道啊，你很生气逼人一下就很危险，那就属于不专业，对吧？你看空中也是一样啊，他说中方则指控美方的挑衅行为啊，这是今天发广的篇文章，说美国印太司令部周二发表声明说，一架中国战斗机5月26号在南中海上空以不专业的方式拦截了一架美国侦察机。中国飞机周五直接飞到了 RC-135 飞机前面和机头120米的范围内啊，因为它飞机速度快啊，那个说蹭就蹭上去了，那可麻烦，动不动搞不好打起来了。他说期间做出了没有必要的咄咄逼人的劫持，迫使美国飞机飞过其尾流的船流。啊，川流，也就是美国退却了，美国示软了，可能这就证明指挥官们有安排，对吧？美国印太司令补充讲，这架 RC-135 的军用侦察机是根据国际法在南中国海上、上空和国际空域进行安全的例行作业。向公众公布的录像显示呢，一架战斗机从一架美国飞机旁边穿过，可以看到飞机因通过时产生的气流，这摇晃了。那法新社报道，这一事件发生在北京和华盛顿之间，因台湾，和2020年底中国气球飞越美国领空等问题高度紧张的时候，就发生，争执的时候最紧张的程度啊。所以证明这个形势目前非常的，紧张啊。因为不愿透露姓名的美国军方高级官员讲，他说，中国飞机和船只的冒险空中拦截、海上对峙的数量增加，令人震惊啊！就是两个国家随时可能打仗，不要以为一打就在台海，不一定啊，在南海，在其他，搞不好是都可能直接在中国沿海，你美国就开干了。美国不是局部要打就全部打击了啊，形势非常严峻呐、啊！这习近平就是穷嘚瑟，一直嘚瑟到现在了啊，战争就在眼前了。他说，这种行为可能造成危险事件和误判。他说，美国不认为这些拦截是独立运作的飞行员进行，而是更大的重复模式的一部分。那就是习近平也是准备和美国要决一死战了，因为现在国内矛盾你看这么深，他怎么转移国内的矛盾？只有打仗了，没有别的办法啊！经济要崩盘了，政局开会都不敢报道，你想吧？
美国印太司令部去年12月也曾公布一起涉及中国战斗机和美国 RC-135 飞机的类似事件，同样迫使美国飞机进行回避动作，以防止碰撞。就在这个在军机上，美国是基本上在忍让了啊。你看这个美国印太司令部声明讲，美国将继续在国际法所允许的地方这个飞行、航行和运作。美国印太司令部将继续在国际空域飞行，并依据国际法对所有船只和飞机予以尊重。我们预期印太地区所有国家以及以安全与符合国际法的方式，在这个使用国际空域啊，因为国际空域这段地方，人家中共把它给它想象成自己的领地了，自己的领空了。说现在双方之间有可能就开战啊，所以形势非常的严峻。那么国际局势，俄乌战争更不用讲了，现在打得更厉害。今天凤凰网发表了文章啊。其中讲到，说是这个，俄罗斯国防部公布了乌军最后一艘战舰被摧毁了，但是现在看这边媒体还报道没报道，也许过一会儿啊才能有一些报道。那么这是一条消息，那就是现在那个大反攻现在气势开没开始？泽连斯基是讲了好几次了大反攻啊，给我感觉是心理战啊，这也是舆论战呐。也就是双方这个，在这个巴赫姆特啊，应该讲这个是，打得非常激烈，不仅仅是这一个地方，俄罗斯本土也不安全啊。还有今天凤凰网还讲了什么？讲了这个，普京身被逮捕令出席啊，就南非要搞个会议嘛，普京能不能出席？要出席，美国就我估计也搞不好，美国给设个圈套就给他抓了啊。还有消息报道说是瓦格纳即将举行军事政变啊，有可能是把普京推翻呐，等等等等啊，国际局势也是非常复杂。我们回到这个新华社啊，新华社今天的这个消息很多。第二题呢，习近平复信孟加拉儿童阿里法，你看习近平现在多忙啊，还能具体复信给孟加拉儿童。你看，中国这个每天都发生这种事件啊，妇女啊、儿童啊，这个被性侵的，或者是被这个这个权利被侵，被这个遭到了这个这个政治迫害的，或者是经济上贫困的等等，这种案件多得很。你像铁链女是不是啊？还有这个胡鑫宇案子，你看习近平都不回信，不搭理，他就复信孟加拉啊。孟加拉这方面的一些情况，这就表示什么？他是世界的伟大领袖啊，他关注的是全世界，他不是关注中国的事儿。你看，习近平复信孟加拉儿童阿里法啊，新，这过去没有过的啊，要拉这个孟加拉呀，就孟加拉的事儿他也关心。你看这个非常有意思啊，复信孟加拉国儿童，专门给一个儿童，鼓励他什么呢？追逐梦想。也要有中国梦啊！这个传承好中蒙传统友谊啊，因为习近平知道大战有可能来临啊，尽量多拉一些这个朋友啊。将来世界大战肯定是不可能是单一国家的，一战二战都是都是方块队的啊，都是联盟的联手啊。习近平知道孤立无援，将来很难战胜美国等七大工业国啊。你看下一题。那就是大忽悠啊！深刻把握人文经济的特色，中国特色。中国特色什么？就是共产党领导呗。另外就是习近平说了算啊！这都是大忽悠，不去讲了啊！都是套话、大话、谎话呀！这里面讲什么叫以人文视角看中国的这个经济？中国经济现在是可以这样讲，非常举步维艰，非常艰难啊！不过你通过这篇文章仔细看。你可以知道习近平的想法，就像当皇帝，其实是已经是皇帝了啊，是个不穿龙袍的皇帝啊。你看这里面讲的什么呢？我们来看看啊，刚刚打开，你看，坚定文化自信的精神历程叫唐宫舞夜宴，你看火遍全网，你看他鼓动这些东西啊，洛神水赋再成爆款，河南火爆出圈，西安盛唐密盒吸引无数游客。房谋杜断，
与当代人互动等等等等。他就搞帝王制，他认为他是帝王，是吧？在中亚不就是满足了这个帝王的野心啊？人都来万国来朝，其实不是万国，就这么几个小国啊，就这么几个斯坦国家，斯坦的国啊。新规来了啊，结果现在呢，搞了半天，连婚姻登记跨省办都成了新闻。你婚姻登记呢，他爱上谁不也谁所爱，这都是不可预测的，是吧？全凭缘分呢、啊。你比如像哪个人，男人，这个单身到，比如说到哪旅游了，哎，看那女孩挺好，他也单身，俩就结婚了吧？婚姻就是这样，那就办吧，很简单的事，叫跨省通办，以前不行啊，你就可以看着就是。以邻为壑啊，各自为政，互整。现在开始了，也变成新鲜事儿了啊，这滑稽可笑。下一题就经济大好形势，外资加速布局在华研发，的确有一些外资是留在中国了啊，有些已经跑了。你像马斯克不就是么秦刚接见他啊，不是秦刚，这个李强啊什么都非常重视他哈、啊。这个美国中共我要树立一个典型啊，就是不撤资。啊，和中共捆绑在一起，因为他看好中国的大市场，是吧？这也是一个看点呐、啊。但大部分很多的老外知道战争即将来了，要逃离了哈、啊。这个没有人比这个商人更敏感的，但也没有人比商人更财迷的。有的人舍命不舍财，到最后时刻得抱大军元宝，是不是？那这历史上都有教训呐、啊。你看，中共建政以来整了多少这个富豪啊、老板啊？有些人都舍不得啊，大上海也是，有的都逃香港，都跑出去；有的人就留在那地方，最后没有办法，成降落伞的跳楼自杀了。你看那陈毅当时建国之初，每天不是见到老干部就问嘛，怎么样？今天有几个降落伞呢、啊？就今天又摔死几个资本家呀？他不当回事儿，共产党本身就这样啊，因为共产党嘛。他就是他的，你的是他，都是他的，是吧？他动不动掠夺你，不惜任何代价呀。所以这个逃离是对的啊。诋毁美国，你看每天都有啊。你看这里开始，国防部发言人，新发言人就啊，美方炒作中方拒绝两国防长会晤，答记者问，这个确实是中共已经拒绝了啊，不见这个李尚福，不见这个奥斯汀了。原因就是什么？他被制裁了。你制裁我，我就不见你。啊，美方也说，我坚决不取消制裁，因为取消以后，老拜登下一场就选不上总统了，对不对？因为现在美国的民意在这放着啊，这个对中共印象不好啊，说两国关系是空前紧张啊，然后呢，军方想保留一个沟通的管道。你像美国现在和普京、拜登，他有沟通管道啊，对不对？结果打仗他不像打仗啊，赌气应该是赌气治国，赌气外交，这一赌完了，或许是现在军方不听习近平的了啊，习近平可能是不是像接你的气球一样，习近平想缓和缓和，人给你放个气球就给你搅黄了，我想再见一见呢，我就不见，李尚福就不见，哥们儿硬，习近平没招儿，习近平得罪不起军方了，是不？得哄着他们啊，那你说你们怎么办就怎么办吧，咱不管了啊。等等等等，也可能很难讲。我跟你讲，因为咱们不知道内部是怎么运作的哈、啊。反正这个事儿很诡异，而且绝对是不正常啊。还有诋毁国民党啊，就是诋毁民进党。你看，民进党不放弃台独，就鼓动这些东西啊，就是把中国老百姓啊误导，以为这个打台湾、解放台湾就是因为他搞台独。其实没有，我观察了蔡英文。一直到现在，到了蔡英文任职末期了，马上就要下去了，基本上维持现状啊，偶尔有一些言辞激烈了一点儿，激烈是中共，武吓造成的啊，包括和这个美国的这些政要啊，美国的这个麦卡锡见面，那都是中共搞的，你中共宣告永远不武统台湾。和平解决，那不就马上就完事儿了吗？就很简单事儿。他不啊，这个习近平确实是一意孤行走到底呀、啊。那今天国台办发表了，民进党不放弃台独立场就没有资格奢谈和平。你看，又搞这些东西，就非常极端哈、啊。这形势不好，搞不好要打仗。那么在这个时候，只有秀航天科技。你看，燃情回顾神16，筑梦苍穹，整天在做梦啊。
后边你看中关村论坛，你做什么事儿都是论坛，什么论坛，什么会议，这个会议热闹，但实际不解决问题啊，靠这个抓不好经济啊。但这里你看这里多少会议，我看都吓人。你看，2023中国科幻大会还在科幻40场活动啊，2023全球科技创新高端智库论坛，你看中关村科技论坛、女性论坛，哎呀。搞这些东西花里胡哨的啊，让你看着眼花缭乱，实际上经济是一塌糊涂。我跟你讲吧，你看高质量行，承认自己以前是低质量，现在不得不讲高质量了，重新发展啊。这里讲了一件事，挺有意思啊。90后的一个小女孩，驻村规划师，为乡村描绘活力新花园。我是不太看好这东西。你一个小女孩，你根本不了解农村的一些情况，你去规划农村，人就能老百姓就能听啊。每个农村我是知道，老农民都有自己的一些想法，是吧？都有自己的特色。你就像这里有一些中国人来了，觉得挺聪明啊，盖了一些房子，设计一些东西，我是不看不上，不符合人那个建筑风格。您那人这个小区是一个一个都是历史传承过来的，历史悠久的，每一个房子的建筑。那大家都是比较协调的，你看他突然建那么个东西啊，我就不讲什么地方太具体的不好啊，不是很安全，就是我的目力所及就有的就是，你建那个东西想赚钱，搞的四不像，你说是个博物馆吧，也不像博物馆，你说住宅不像住宅，整完以后还想卖个大价钱，到现在卖不出去，你看人那些过去那老房子是吧？你稍微装修装修，保留它原来的风格和人的社区协调，那很快就卖出去了，是吧？这个也是一样，你拍个小女孩花里胡哨，突然从外边城市来个小女孩，是会设计，你老农民就能听你的。另外，你设计个东西，老农民能拿得起钱装修材料等等，一看就是大忽悠，是吧？我不太懂建筑啊，当时也挺爱好，这个就是什么虚假宣传。整天就是，忽悠大于实施，就像这个军方是整天忽悠，忽悠完打仗打不了啊，一样的。不过这次终于没忽悠，这是真正事儿，就是2023年世界女排联赛，中国女排胜了，又是一片欢呼。人就是这样，和平年代不能打仗决胜负，就在战场，就在球场上，打个什么球，乐的像乒乓球啊，是足球，是排球啊，就撞锅壁，撞啥锅壁，就踢球的呗。也就我妈妈活着讲，你们都激动啥？不就是个卷球的吗？是吧？这老太太她不喜欢看这东西啊，她当然讲的也不对，做什么都是平等的。我是讲什么，这个就平常心的，胜了就胜了，败了就败了，无所谓的是吧？贵在参与嘛。结果女排战胜了巴西队，终于习近平一看，我的天，终于胜了一会儿，胜利了。你看今天啊，今天新华社头版头条，图文并茂吧。因为这个女排确实以前就是啊，女的女排确实厉害啊。那么后边这是讲阴雨天啊，治这个麦收受阻啊。你看这次很大的事儿啊，老百姓干了一年呢，麦子收成是挺好的，烂在地里生了芽呀。为什么原因？敲诈勒索，吃拿卡要，这就什么？为什么李克强从上来就开始讲放管府，一直到走还在讲政治体制的原因？权力太大了，你想当官不都这样？小习近平在基层一个个都张牙舞爪的，我太了解了。我跟你讲，在中国，你说开的车可上火了，走一走，停，收费。你看这里哪有？这里基本上没有收费的，美国还有点收费呀。那加拿大，你不是畅通无阻？你说这怎么建设这个国家，民主和法治啊？就最主要这个啊。所以农民深受其害啊。你看在后边这些哈、啊，等等，还讲到了透视这个。科普网红现象，教授破圈儿，哎呀，用些词儿花里胡哨，我看不明白，看了半天啊，看明白，原来是这些，白发苍苍，像我这个年龄啊，退了下来以后搞个科普，但有一些都是花架子，玩这些东西啊，有一些还不错，有一些还可以啊，有一些是为了点击率等等啊，这就不去讲的。你看后一题，要文聚焦，张国清出来了，那就证明政治局会议他没参加，不是说有什么事儿啊。至少目前没事儿，那可能是不是有什么更重要的事去处理了，也很难说哈。张国清在全国安全生产月活动仪式上强调，诈尸开展风险隐患排查整治，切实筑牢
全社会安全生产防线，也可能他就是没参加会，是因为习近平让他处理这些安全事故，一个接着一个。你看昨天晚上地铁爆炸，7号线北京轰一声炸了，不是人民群众起义啊，你们别乱想，是一个女孩是在这充电，充电，我估计充电宝是用那个1元电的，你得用好的充电器，就这里好充电器不用出事儿。那不好的有的时候它就出事儿啊，这个也可能，但这可以看出什么？就是这个安全事故频繁呐，人的安全意识差。你这个东西，你这个1元店买这个破东西，你不能插到公共场合，你在自己家插是吧？还好一点是吧？出的事是你自己家的事，你那么多人都聚集在地铁上，你不得整一个贵一点的，苹果的充电器是吧？就专业。不过苹果充电器太贵了，一整就好几十块钱，这宰的人也太狠了。你给降低，制造的好一点就便宜，就像那个1元店也那么便宜，不就好了吗？这实在是个问题啊！我也是苹果店，我也买过，太贵了，一下就20-30、30-40那么一个小线，这那么贵吗？你这趁机这宰人家是不是啊？砸他一笔。我估计张国清可能是啊，他是工作需要啊。这里讲什么安全月？你现在的安全事故每一天都有啊，你打开媒体你看一看吧，真是吓死人了哈。当然了，中国很大呀，出点事也很正常，但是有的时候是太严重了啊，尤其是群体性事件大事啊。你就像这个派出所，他说他是。什么集中销毁，什么这个鞭炮出事，那哪是？那不就鞭炮革命吗？那是真是这老百姓一场战斗了。因为你老发到最后，这老百姓欠的钱太多了，心想算了，我这轰你算了，我轰你吧，我过过瘾，我不好你也别想好。这就是为什么咱们不要打压记者，打记者是让人们表达自由的这个观点，对吧？第二呢，不要打压律师，因为律师带领老百姓是走法律途径啊。习近平恰恰抓就这两种人，你看天天都在抓啊，所以他自作自受。本人认为啊，为什么说大革命要开始，就这个原因啊，并不是我在这造谣。你看今天张国清出来，那就证明什么？现在安全生产呢，形势严峻啊，这是要闻聚焦里边。你看后边这些，秦刚会见德国总理，那习近平现在很忙啊。很忙，有什么事都想管，又管不好，又派李辉跑俄罗斯去，跑到这个乌克兰，啥事也没办成，啊，碰了一鼻灰回来了，是吧？又派一个人上中非去了，又上哪里去了？这秦刚是见了德国总理、外事顾问那个普鲁特纳，你不管见谁都听习近平内政外交，你听他的，啥事都是蠢动，越听他越完蛋，问题就在这里。是不是？说中国现在要想改变、缓和形势，就习近平下台了。你如果说李克强上来、胡春华上来，可能还能好一点点啊，否则没有什么前程啊。你看后边这些都是什么这种宣传哈、啊，有的是真的，有的是假的。但是在公安部这方面，就整天都在抓人。你看见没有？公安部印发通知，进一步加强有打击防范证券犯罪工作，就每天都在这个整这些东西。什么都是公安去抓人，是吧？网络信息也抓，说安全生产也抓，越抓越多。什么原因？就是政治体制的党管司法互整，每天啊搞街头这套，越搞越完蛋呐、啊。你看后边还有很多的有特色的啊，你像那个市场监管总局发布五种儿童这个用品的消费提示，购买请注意哈、啊，这都是有必要的。还有这个。河南要求做好小麦保险理赔，你看他这个其实就是要理赔。当然，保险能做好，也可以对农民来讲是一个补偿吧。但是你想，你这个抓农业的官员，应该在提前1-2个月就知道、预示到这有可能发生这个极端天气哈、啊，就可能下雨，在这期间怎么办？应该是这个打个提前量啊，早早做。但是你想，他官员有这个心思吗？官员全是胡春华的嫡系，正在被抓，说不定还故意想，我就叫烂在地里，反正是你整我，我也别叫你好，就像这派出所他给你炸了一样，是吧？那官员现在也是这样，那胡春华坐的地方，你们看最后的时刻，这手杖一放，气的那心寻思想，妈的，我表面装忠诚，我就给你搞事儿，我叫你
搞不好，是不是啊？所以这个都是常识。那个，你想，老农民都有经验呢、啊，他一看这天气啊，这个收成正赶这时候，哎，赶快，甚至可以提前一两天收，总比烂在地里好吧？你到现在都发芽，你理赔有啥用？理赔还得给保险公司送礼，再请他吃饭，你再给你理赔。你看看，我帮你，理赔了，你得表示表示啊！你那乡下不都这一套东西吗？是不是啊？我太了解这些东西啊。后边这些宣传呢，又涉及到国际新闻等下一个节目再谈哈。那么最后一题就是最后讲讲这个广西壮族自治区原副主席刘洪武一审开庭。你看这个剑指对立派刘奇宝啊，他要是这个人是刘奇宝的铁哥们刘洪武啊。那么这里讲呢，2005年，你看故意讲05年胡温时代呀，人家这是内斗，你看没有？至2022年，被告人刘洪武。啊，担任这个北海市建委主任、市长助理、副市长、贺州市市长，市委书记等等啊，不是市委副市长啊，广西壮族自治区发改委主任、副主任等等等等，啊，在工程承揽、项目开发、专项补助基金，就他的权力太大了，受贿多少呢？8373万呐、啊！我的天呐，搞不好得掉脑袋。哎，为什么现在早早就公布了？震慑这刘奇宝啊！哎，这都是打击人阵地啊！你要不相信，今天你点开中纪委的网站，我还没点开呢，说我们就赌他一把，看看他我老姜讲的对不对啊？因为我今天起来晚了，你看一看中纪委网站，你点开看看，果然你看我没说错吧？是吧？全是打击阵地，每一天呢啊，表面看是在抓腐败分子，实际上在打扫什么战场，就是已经战败了团派了啊，还有一些残余势力。让他们什么永世不得翻身了，这个习近平做的非常极端啊！你看，江西九江市政协党组成员骆孝农接受审查，为什么？孟建柱啊，曾庆红的嫡系啊，是吧？对了吧？安徽人大常委会副主任李德才被开除党籍，这谁？李克强的派系，对吧？你再看后边，中国铁路青藏集团党委委员贺贾军接受调查，这谁的？胡春华的嘛，胡春华西藏嘛，对不对？这国企的啊，就有后边最后那一题，似乎和习近平派系关系不大。黑龙江省人民检察院农垦分院原检察长徐洪才被双开啊，这个是说不定是栗战书在那当了一阵省长，和他有矛盾的是吧？一看到检察有想就顺发，原来黑龙江省长，这个。检察院检察长孙，这个是孙发，白天喝酒，晚上摸渣，这个黑龙江老百姓都知道，是吧？腐败一条街，我在上个世纪是见过这个人啊，就是据说跳楼自杀啊，就是黑龙江省的官员呢，现在我闭上眼睛，几乎全在监狱里。韩桂枝，韩姐嘛，那是咱们都叫她韩姐，熟悉的组织老组织吧，哇啦哇啦的韩姐，权力大的田凤山，啊，田凤山不是？江泽民去视察，问他的洪水，他就形容洪水。江泽民听不懂，是吧？讲当地的土话，哎，岳奇峰要不病死也得抓起来，你就可以看看吧。那我那跟我特别熟悉的杨信，还在监狱的，大庆市市长，是吧？后来是齐齐哈尔市委书记，那人挺不错的，我和他打过交道，很好的人。实际上，你在监狱太多太多，我就闭上眼睛。可能就这么两三个没有被抓，其他全在监狱里。那么这些呢？现在这，如果将来这个共产党不倒的话，你再过5年、3年，甚至不用5年，你看吧，就习近平这派系都在监狱里。不信你们等着看，是吧？好，谢谢，再见。